你好，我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音效 IC 的接线方式跟 IC 的那个角位的介绍。这个就是我们一般的 IC， 就是大概是这样子的大小。它有分，这一排是16只角，另外有一种是24只角的，24个输出角的就是有这两种差别而已。那我现在拿的就是一般就是大概大家用那个光键 IC 音效的 IC 就是这种的。那介绍一下，这里有标，这里你拿到之后，你仔细看这边会标示一个 A， 这边标示 C， D B。那所以说这一排我电路图上面会标示假设是 A 的话，我写 A0 就表示这是这个 A1、A2、A3。然后这个就是 C1、C2、C3、C0、C1、C2、C3， 一样的，这边就是 D0、D1、D2、D3、B0、B1、B2、B3。那这两个角写 PWM 这两个都是接喇叭。那一般我们喇叭就没有分正负嘛，这个是接喇叭。再来有写一个 G 的，就是接负电，就是 VDD 的意思。再来有写一个 V 这边。V 这边事实上是有一个圆圈，就是插电线的地方。另外它旁边有一条就是金属条，你在接线的时候要把这个是这两个短路在一起，就是焊锡要把这两个通通接在一起。你除了拉线出去接正电之外，这 V 就是接正电嘛，那这两点通通要接在一起。要小心哦，你这两点接在一起的时候，不要跟旁边这个 OSC 这个孔接触到，那会有就是会有问题就对了。所以说这个要小心一点，焊接的时候就是焊锡点上去的时候是这两点粘在一起，可是不要跟旁边这个短路在一起。那电源就是这边接负，这边接正，我红框起来，这里接正，这个接喇叭。那音效 IC 我们卖场卖的音效 IC 就是这一只角就是接那个光键的开关。然后这个我要再附电路图了，那只是说现在大概介绍一下，就是说，我们怎么去说讲那个角位，就是比如说这里标 A， 这个就是 A0、A1、A2、A3， 那这样子就是界面的那个名称就是这样子定义的大概就这样子。